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温刀小组要来带大家做食物的盲测，我们会把小七咖啡跟女神咖啡装在一样的杯子里面，来测试大家在不晓得品牌的情况下，大家到底喜欢哪一杯呢？ OK, let's go! Yeah!我们回来啦 ，OK， 所以实验的结果，在受测的15个人当中，小七咖啡以10杯获胜。可见小七咖啡在大众口味的这个做的功课啊，跟经营上面是相对成功的哦。而且呢，我们10月3号的小组聚会呢，会有更多的美食盲测。我们10月3号等着大家来哦，欢迎大家来，拜拜。